小白兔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红色，西瓜泡泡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蘑菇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猪佩奇奇趣蛋。姐姐，不要吃我好不好？我害怕，求求你啦！好吧，好吧，先把你放这儿，先不吃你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小汽车奇趣蛋，把它拿下来。这是奇趣蛋，里边是巧克力豆。姐姐，你让我吃一口吧，我还没吃过呢。好吧，好吧，让你吃一口。你怎么一下子就吃完了？姐姐，太好吃啦！看这里边是什么？这个是数字几呢？小公主们告诉姐姐哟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小马宝莉软糖，把它拿下来。小卡片。姐姐，我还没吃过呢，我也想吃。你没有吃过？让你吃一口吧。你怎么都给我吃没啦？哼，只剩一个了，你这个臭佩奇。拜拜。